GPS 的脆弱让美国盟友担忧，将返璞归真学习指南针和地图，美国专家表达焦虑。在民用领域，导航系统极大地便捷了人们的日常出行，更重要的是在军用领域，导航系统用于武器装备制导。如果一个国家没有专属的导航系统，也就意味着未来战场上将一直受制于人。美国可以将 GPS 随时关闭，这一点把其他国家掐得紧紧的，但是也让自己身处困境。近日据比利时报道称，因为担忧 GPS 导航系统突然失灵，比如遭到俄罗斯方面的电子干扰，参加北约行动的官兵被迫重新学习地图和指南针等基础知识，可以说相当返璞归真了。既然都这样了， GPS 在军事领域还有什么存在的必要？其实在2018年挪威北约三叉戟接点联合军演时，就曾出现过 GPS 失灵的情况，当时北约纷纷指责俄罗斯是幕后黑手，而军方指挥人员则对于 GPS 的脆弱感到焦虑。此外，在今年7月，美国在中东进行军事部署的关键时刻，中东地区的 GPS 系统却突然失灵了，以色列也称其国际机场 GPS 信号突然中断，当时美国人猜测是俄罗斯在支援伊朗先进的电子战系统，但是未拿出证据。无论俄罗斯或伊朗有没有干扰，美国 GPS 的可靠性都遭到了盟友们的质疑。8年前，伊朗曾通过信息干扰，将一架美军高度机密的 RQ-170 哨兵无人机诱拐到伊朗境内。今年被击落的全球鹰无人机，也有消息称是伊朗将其引诱到伊朗境内，然后将其击落的。从1978年第一颗 GPS 卫星升空以来，这一系统已经运行了40多年，系统本身和设备日渐老化，失灵故障也在情理内。尤其是面对激光反卫星武器的发展，几十年前的技术难以抵挡这些高科技的攻击，容易遭受永久性损伤。一旦 GPS 损坏会有什么后果？影响最大的应该就是美军。据悉，美军出门巡逻，哪怕只有2到3个人都需要携带 GPS 接收机，否则就会在野外迷路。一个很小的故障就能瘫痪美军几万台军事设备，尤其是美军几乎所有精密武器都需要 GPS 技术支持。美国专家曾指出， GPS 依赖症正捆住美军的手脚。